谁叫他们俩那么大？就是小布和伟仔，同甘苦共患难不分你我。就是小布和伟仔，看起你善良大男子汉，一起坐飞机百事意外，被困在丛林里相依为命。就是小布和伟仔，不离分，让你有爱有恨，哈哈，这样也不赖，一路上有你作伴，哈哈，好朋友，肩并肩向前走。这时候忍不住对你说一句，我快被你气得要疯掉。就是小布和伟仔，就是小布和伟仔啊！生活中靠彼此体谅包容，就是小布和伟仔，一不小心马上成为猎物，就是小布和伟仔。你自以为是高高在上目中无人，你每天神经失常让人受不了，在不得已下突然变朋友，发现你是我最爱的家人。哎呀呀呀，就是小布和伟仔，哈哈哈哈。